这样子就可以摘了。如果太阳再晒哦，它是直接就掉到地下了。像我现在只需要轻轻的掰一下，它就全部就出来了。哎呦，这个还想长芽了，像不像花生芽？这种哦是下雨下多了，本来应该它早裂了，但是下雨它就是不裂。像这些都是水，如果不是前段时间猛下雨，它早就应该裂了。这就是山茶籽，砸一个，这种自然裂的，它绝对老了，很容易跟那个皮脱开了。那它这种就很容易脱开，这就是老的好处。像这种哦，太阳晒啊都不会瘪的，这种就是标准的了。今天是2022年10月23日，霜降节气。这个蚂蚁来帮它授粉了。下雨太多，这些花它都不敢开。今天终于出太阳了。哦，这个已经裂了，它是一粒子，个头还挺大的。后天又有一个那个热带低压，又会影响这里几天下雨，所以说现在这些果果它裂的不多，就暂时先不摘了，先让它挂在树上，不然的话摘回去了也没地方晒。那个一下起雨来又是连续的。目前这些山茶树花开的是零零星星，还没有进入大规模的时候。雨水多，这些山茶树果大部分都没有裂。这个花正在准备开，这个山茶花开了一半了，这是全部打开了。这个山茶树花当初种的时候啊，是为了给我蜜蜂吃的。每年我们这里刮完台风以后啊，很缺蜜的，但是今年特殊，它不刮台风了。我们这些山茶树花，它是只有粉没有蜜的，这个是尝过很多年的。不管早上、中午、下午，全部品尝过，很像那个白球花的那种感觉，没有什么味道。闻起来嘛，有一股它特有的那种说不上来的那种味道，清香味吧。等这趟那个低压过了以后，我就要开始摘果果了，耶！